Feminist 的全名就是 Female Independence， 一个女性，我们简单称呼一个新时代女性的尊称，意思就是说她是经济和思想独立的。我们希望在这个 Fem 的平台里面，我们是极力提倡女性要是经济和思想独立，因为如果经济独立不到，其实根本都不可能说什么思想独立。我们办很多理财的课程，教识香港的女性理财。因为我过去的经验，我在金融行业做了超过28年，我见到很多女性其实很两极的。有些就是她们理财很厉害，亦都很多呢，始终是传统华人社会嘛，很多时靠个男朋友或者靠个老公去理财，她自己没什么这些概念。我见到这件事，如果能够可以提倡，令到她们有这种基本的知识，他们懂得理财，懂得储钱，懂得去为自己未来打算，做到经济独立。思想独立就话，而家好多人人云亦云，可能他都冇点谂过就附和嘅。我哋觉得一个时代女性一定有自己嘅谂法，咁有自己谂法，必须要令到懂得一个批判性嘅思维，同埋一啲 fact base 嘅基础之后去认识个世界。我们搞很多的工作坊去帮现在时代的女性教识理财，教识自我领导和舒缓压力的机会。特别香港的女性也好，或者亚洲女性也好，她们兼顾家庭的责任很多，不同的男人放工回家可能就做大事，很多职业女性回家还要理家，她们的压力是比我们男性大的。故此呢，我们做很多课程或者围绕活动呢，都是舒缓减压，教他怎样去思考更加独立，教识的理财就是现在 Fem 平台提供的服务。好，其实在我们做这个事业之前，我们都要做个 study 的。我们看到很多外面不同的服务提供者呢，他们的平台都是集中讲扮靓美容，有些可能就是教你怎样去做瑜伽，教你飲食啊，咁都係一個限制。我哋係想全面一啲，就係實際啲去理財，同埋教佢點樣去經營佢嘅人生，面對壓力嗰陣時自我管理。咁我哋會形容呢個 Fem 嘅平台，我哋走嘅路線咧個定位咧係比較 all-round， 即係全面啲嘅，好實際經濟同埋佢日常生活裏面。咁我覺得如果能夠做到呢樣嘢，幫到香港嘅女性，亦都係一個社會責任嚟嘅。Fem 平台除了刚才讲的就理财和思想的独立，在任何情况下都啱用的，无论社会怎么变化更加需要。特别这几个月我们看到香港就面对很多政治的问题，很多这些声音令到人都会比较情绪不好，讲真的也不是个个人那么坚强，很多人都会比较软弱。那我班同事很好，他们都面对这个情况提议，其实 Fem 平台可不可以做少少嘢去为呢班女性去舒缓下佢情绪呢？我哋既然讲緊呢个平台，一个闺蜜嘅平台，可不可以一个平台里面鼓励大家互相去讲多啲正向嘅嘢？环境我哋改变唔到㗎啦，老实讲。係咪我哋改变唔到政治嘅变化？唯有我可以控制到自己，就係当我面对一啲自己唔想见嘅情况嗰时候，唔好影响自己日常生活咁多啊，唔好影响工作啊。我班同事的建议我觉得非常好，他们很有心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们在 Fem 平台会做多少少这件事，提倡闺蜜互相去提点。很多朋友听到我们出来搞个女性平台针对女性，他们第一个反应就是为什么不做男人呢？我通常答案就是 Lady First 做了女性先，这个当然是讲笑啦。但真实的面就是我看到影响未来世界有三个 W。第一个 W 就是 weather， 即是天气，即全球暖化嘛，都影响我日常的生活。第二个就是 website 互联网，个个都揸住手机，冇咗手机硬系觉得不安乐。但第三个就是讲女性 woman。咁喺过去我做了咁多年金融行业，我留意到一个情况，我大部分的客人都是女性。咁就算个男人俾钱都好，我都留意到很多时候个女性做最后尾嗰个决定。咁我就明白到點解女性需要更加多呢啲服務呢，因為佢哋普遍都需要多啲安全感。呢一個就係有一個誘因，佢哋需要去為自己未來退休生活過得好，去為自己嘅經濟獨立做點事。
咁第二點，我亦都留意另一個數據，就係中國而家人口嘅變化咧，未來好快有三億幾嘅女性係作為一個企業家，即係話女性初創嘅企業家係未來中國一個好大嘅消費市場。咁呢啲所謂企業家，包括屋企做微商都係。咁我又諗啦，如果我做一盤生意，我可以喺女性嘅無論佢嘅情緒、佢嘅實際需要，同埋佢亦都有乜經濟能力做到嘅話，咁呢個唔係應該一個好大嘅市場嚟咩？只不過一路喺個市場裏面冇一個人比較專注去做呢樣嘢，甚至可能即係用一個產品走去賣俾佢哋。咁我覺得呢個都唔係我好想做嗰個目的。我希望可以喺教育裏面令佢明白呢件事對佢有幾重要。當佢有個動機去做咧，佢自然去揾一啲合適嘅方法。換言之 ，FIM 嘅平台就提供一個教育同埋一個知識嘅層面，去令到佢對呢件事更加有透徹嘅了解。